台中的文山焚化厂改建工程，本地按算去年底就要动工，也毋过到今阁还未上网络公告招商哦。有民意代表是批评讲，这款效率实在是真离谱。有环保团体嘛质疑市政府是有啥物立场，会当来监督中火污染呢？市政府是强调讲，最近就会公告招商咯。 1995年完工的台中文山焚化厂，市府规月81改换换新，讲去年要动工煞一再延期。环保局讲去年年底进前要就网公告招商嘛跳票。台南同一期规月城西焚化厂 BOT 案，目前的进度就已经到70%，地方是完全无法度接受。为什么人家速度那么快，已经完成70%，我们台中市还是原地踏步？所以啊，我们的周围的居民还是里长。 都跳起来了。2025年1月6号了，医院都已经过了6天了，但连招商的公告都还等不到。那我想这严重影响了南屯居民的呼吸权，希望市府尽速来做说明。 文山焚化厂已经起要30年，林佳良时期规划11要换新路，卢秀燕就任以后改做推动文山焚化路 BOT， 不过6年来是全无进度。环保局表示，去年12月23已经召开文山焚化厂兴建营运移转案遴审委员会，决定评选方式，依照促参法规定办理招商准备作业，后续就要公告。该案目前已经来到公告前的关键时点。 环保局除依委员意见修正文件外，并严格审慎检视相关行政流程，以求完备。你自己市府的污染源都没管好，然后要更新也不赶快更新，然后你要怎么去要求人家什么加盐排放标准，要求大家减量，你自己就做不到嘛？ 环保团体认为，市府以污染做理由，要求台中火力发电厂检讨团，所否认家己下骹管的文山焚化厂工程延期，一直用旧路咧烧，造成污染，市府才应该出面解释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